你以为的狗狗独自在家。爸爸走了啊。阿比，你快回来，我一样承受不来。把我的思念带回来。实际上狗狗独自在家。爸爸走了啊。阿比，快回来。耶，可算走了，快抱起来。哎呦我的妈。啰啰嗦嗦的一直不走，害得我们差点错过第一集。有情况。哦吼！